不要惊叹，不要彷徨，嫦娥奔向的月宫，流浪织女相约的地方，就是我们梦想的天堂。不必担心，不必徜徉，流星划过的足迹，黑洞是否能找到光芒，就是我们探索的故乡。还等什么？梦想的地方任我们翱翔，探索的故乡任我们闯荡，让我们张开翅膀，释放力量，去实现神奇的理想。神奇的宇宙历险开始了。嘿嘿，哎，豹大哥，咱俩来一仗。好，让我摆个 pose。嘿，等等，帅哥，算了吧，你还算帅哥呀？得了，你们摆的造型也太难看了，我都没勇气给你们拍下去。让开，去太空探险前，我拍拍咱们美丽的地球。这主意不错。地球好漂亮呀！哇，我可爱的地球，再见啦！再见再见！猫大哥，我想家了，想天妞了。啊？黑熊师傅，你还好吗？妈妈。不急，我说你们不要伤心了，我们是去奥茨玛。就是，不然我们和咸鱼有什么区别？等我们探险回来就成了名人，到时候一定会有无数的 fans 在等着要签名，应该高兴才对呀。对，那时我们都是大名人了。你是名人，顶多一人名吧。看你。我们只是暂时离开地球，很快就会回来的。没错，瞧，月球离我们越来越近了。月球！哇，大家快看呐！是啊，我们快到月球了！哇！猫大哥，你说上面会有嫦娥姐姐吗？肯定没有。怎么会没有嫦娥呢？我们登上去不就知道了吗？太好了，我可以看到嫦娥姐姐，还有小白兔和桂花树啦！我们快去驾驶舱吧！好嘞！你们会开飞船吗？当然会啦！不瞒你说，我菲菲曾经获得过全程最佳飞行员奖，最帅的太空历险家，还有最酷的。行了，你已经没有机会了，我们先走。好。你们趁我和拉拉说话就先行一步，这是小人的做法。我先到，让开。老规矩，锤子剪刀布，锤子剪刀布。我赢了，还是让我来开吧。别得意，出了错就换我来驾驶。我就要成为第一只登上月球的猫啦！超越梦想，一起飞！耶！地球蓝猫登月成功！猫大哥好帅啊！猫大哥好酷哦！哎，真是服了他，就喜欢做白日梦。大家请注意，飞船马上登陆月球啦！哇！好美啊！
那圆圆的东西是什么呀？好像面包哎，好大哦！别流口水了，那些是环形山。我来驾驶飞船真是再明智不过的事情，看我的加速！怎么回事啊？淘气，你怎么坐在了我的宝座上？因为我不想看到让你驾驶后会发生的事情，所以你被淘汰了。这难道就是传说中的优胜劣汰，适者生存？带我公主特技表演吗？请注意，已超速。哎呀，减速，自己来！刺激诚可贵，生命价更高。你们是怎么开的飞船？快启动保护程序！不要紧张嘛，紧要关头不放弃，绝望就会变希望。启动侧翼辅助飞行加速器，改变飞船飞行方向。好险呐！干什么呀？乱来！看见了吧？我淘气的飞行技术是一流的。压住我了！好险啊！下次再遇到威胁，你们要保护我。刚才真是太刺激了！如果上天再给我一次刺激的机会，我会对他说不用了。失灵了！我们到月球了！淘气，别闷着了，我们一起去月球探险吧！难道是嫦娥姐姐的脚印这么大？你是说那个吗？不是，碰上陨石比中奖还难呢！中奖了，快跑！星空是个大乐园，我们乘着飞船去游玩。嘿，咖喱，难道你是想到星空游玩吗？那当然啦，要是有一架宇宙飞船就好了，那样我就可以去见嫦娥姐姐啦。可是宇宙飞船可不是随便就能升上天的呀。我知道啊，我只是想象一下嘛，何况你也知道我爱幻想的呀。名不虚传。好了，电视机前的小朋友们，我现在要出题目考大家啦。在前苏联发射成功的世界上第一艘载人飞船叫什么号？1. 东方1号， 2. 神舟1号， 3. 阿波罗1号。嘿，不知道答案的小朋友不用着急，看了我们下面的短片，相信聪明的你一定会找到正确答案的。 1. 东方1号， 2. 神舟1号， 3. 阿波罗1号。嘿，不知道答案的小朋友不用着急，看了我们下面的短片，相信聪明的你一定会找到正确答案的。 1. 东方1号， 2. 神舟1号， 3. 阿波罗1号。
宇宙飞船是一种运送航天员和货物到达太空并安全返回的一次性使用的航天器，它能基本保证航天员在太空的短期生活和工作的需要。世界上第一艘载人飞船东方1号是前苏联发射成功的。至今，人类已先后研制出3种结构造型的宇宙飞船，即单舱型、双舱型和3舱型。在我国，神舟1号飞船是中华人民共和国载人航天计划中发射的第一艘无人实验飞船。它于1999年10月20日凌晨6点在酒泉航天发射场发射升空。随后，中国研制出了神舟2号、神舟3号、神舟4号、神舟5号、神舟6号和神舟7号。那么有小朋友问道，中国发射的飞船为什么都叫神舟号呢？其实它呀包含2层意思，一是音同神舟，二是神奇的宇宙飞船的意思。小朋友们，看完短片，你一定知道了正确答案吧？下面我再重复一下你们要回答的问题。知识有奖竞答，在前苏联发射成功的世界上第一艘载人飞船叫什么号？1. 东方1号， 2. 神舟1号， 3. 阿波罗1号。知道答案的小朋友，请拨打蓝猫卡通乐园116-96200，赶快抢答，赢取精美奖品吧！